文湖二火。7月1日上午，随着第二届世界西商大会的最后一场会议，第二届青年西商论坛成功举行，意味着第二届西商大会所有活动举办完成，大会圆满落幕。据了解，本届西商大会共签约项目53个，总投资额 3469.67 亿元，签约项目引领作用强劲，吸引力进一步增强。大会主题为一带一路，1300位国内外嘉宾。6月29日下午，由西安市人民政府和丝绸之路国际总商会共同主办的新时代新格局新平台丝绸之路国际总商会助力西安国际化大都市建设研讨会在西安成功举办。世界贸易中心协会首席执行官斯科特·福格森、乌克兰克鲁斯卡、维茨市市长安德烈·库利钦斯基、西安市人民政府市长上官吉庆出席会议并致辞。来自阿根廷、黎巴嫩、白俄罗斯、马尔代夫、尼泊尔等30多个国家的驻华使节、政府代表、国际组织和商协会领导，西安市人民政府副市长强小阿表示，主要是依托内陆港、高铁港、空路港、空港、数字港、五港并举，构建立体丝绸之路。第三，论坛其他嘉宾认为，二西商总会成立，王传福当选首任会长。大会选举比亚迪股份有限公司董事长兼总裁王传福担任西商总会第一届理事会会长，西安市政协副主席、市工商联主席王欢畅担任西商总会第一届理事会执行会长。此外，大会审议通过了西商总会章程、会费管理办法、选举办法等，聘请施孝红、徐冠钜、郑祥岭、刘义良为名誉会长。西商总会领导班子成员共同诵读西商宣言。陕西省委常委、西安市委书记王永康代表市委、市政府向西商总会的成立表示热烈祝贺。他说，西商总会的成立是广大西商的一件大喜事，也是新时代西商创新创业的全新里程碑。王传福表示，据悉，目前西商总会已有600余理事单位，涉及各个行业，且分布更趋向于新兴产业和高附加值产业，其中还有百余家商会，有助于更好地发挥凝聚企业家的力量。在当好五星级店小二，6月30日，王永康说，新西商强则大西安强，希望广大新西商当好新时代大西安发展合伙人，改革开放是干家和企业家精神践行者，追赶超越再加速，共促大西安大振兴。王永康提出五大倡议，魏增军说，西安取得的成绩令人瞩目，已迈入全新发展阶段，希望广大新西商带来更多好项目和资金技术，助力大西安发展。李昌进说，西安城市竞争力不断增强，已成为全球焦点和投资热土，西商总会要当好桥梁纽带，凝聚西商力量，为大西安发展多做贡献。来自海内外西商精英和丝路沿线各国商协会代表等1600多人参加大会。6月30日中午，第二届世界西商大会颁奖签约仪式举行，陕西省委常委、西安市委书记王永康、市人大常委会主任吴润泽、市政协主席岳华峰出席，市长上官吉庆致辞。上官吉庆在致辞中说，颁奖典礼上，博士中国投资有限公司总裁陈玉东等分别荣获十家金桥商会、十家清洗西安校友会、十家侨商、新锐西商、杰出西商、最具影响力西商奖项。签约仪式上，五西商大会 2020-2018 西安地区生产总值增速明显，近一年多来，西安市坚持新的发展理念，坚持创新驱动，以改革促发展，努力打造一流的城市环境和营商环境，呈现出生机勃勃的发展局面，取得的成绩有目共睹。统计数据显示，值得一提的是，2018是大西安追赶超越奋进之年，西商大会是企业家的大朋友圈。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
访问 TT News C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